建立新文件，将新文件命名为流水淘翔图并保存。设置标注样式，打开标注样式管理器对话框，单击修改，在线选项卡中超出尺寸线为80，起点偏移量为120，在符号和箭头选项卡中，第一个为建筑标记，箭头大小为80，圆心标注为标记60。在文字选项卡中，文字高度为100，文字位置为垂直上，从尺寸线偏移75，文字对齐为与尺寸线对齐。在精度选项，在主单位选项卡中，精度为0，比例因子为1。文字样式的设置，选择菜单栏中的格式文字样式命令，弹出文字样式对话框，选择仿宋字体，宽度因子设置为 0.8。 下面绘制翔图轮廓，首先将轮廓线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，单击绘图工具栏中的直线按钮，绘制一条长度为1000的水平直线和一条长度为1020的竖直直线。然后单击修改工具栏中的偏移按钮，把水平直线向上偏移，偏移距离分别为100, 250, 970, 1050, 1080和1100。重复偏移命令，将竖直直线向两边偏移，偏移距离分别为120和140。然后单击修改工具栏中的修剪按钮，修剪多余的线段。单击绘图工具栏中的圆弧按钮，绘制圆弧。
将路沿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，单击绘图工具栏中的直线按钮，在恰当的位置绘制四条水平直线。利用偏移命令将直线向上偏移15，然后单击修改工具栏中的修剪按钮修剪图形，单击绘图工具栏中的多段线按钮，在适当位置绘制折线。将填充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，单击绘图工具栏中的图案填充按钮，填充基础和喷池，设置填充图例、填充比例和角度，对各个区域进行填充。将标注尺寸图层设置为当前图层，单击标注工具栏中的线性标注按钮，标注线性